眼前的老太太已经去世3年了，可她的孙女们却一直把她冻在冰箱，只是为了能继续领取奶奶的退休金，这样他们就能一直啃老。为了不被人发现，他们用退休金买回大量食材，并把它们都盖在奶奶身上，从而达到掩人耳目的效果。殊不知这天社保局要上门核实老人身体情况，这下他们又不得不把奶奶从冰箱搬了出来。可冻得邦邦硬的老人根本没办法在工作人员到来之前完全解冻，而令他们更崩溃的消息还在后面。社保局的人竟提前赶到他们家中，大姐只能硬着头皮打开房门，见来的是一位男人，大姐只好先拖住他，而屋里的其他姐妹则手忙脚乱地布置现场。等男人走进屋内，映入眼帘的竟是老太太在和2个孙女打牌，只是这肤色有点血青。见此，大姐赶紧把男人拉到自己的闺房，开始向他激情表白起来。就这样，2人在外面逛了一天。大姐本以为已经躲过一劫，可突然冲出的野狗吓得男人拉着大姐又躲进了他们家。岂料还没等2人松口气，屋内就突然跳闸停电。就在小美去寻找蜡烛时，强哥竟然打开了冰箱，想要查看一下食物有没有坏。小美顿时慌张到了极点，还好里面确实是堆满了食物，这才逃过了一劫。怎料第2天，一个自称外婆的男闺蜜找到了家里，说自己已经在外面待了48个小时了，都不见外婆的踪影，还说如果下午5点还看不到她，就会报警把小美几人全部抓起来。最后便开着破车离开。小美回到家后，赶紧在脸上抹上厚厚的腻子。没错，她把自己化妆成了外婆的模样，准备以假乱真。到了5点，这老头果然再次来到了家里。小美虽然打扮成了外婆的样子，但是见到老头，慌张的她还是十分慌张。幸亏在小美的一顿极限拉扯后，还是将这老头赶出了家门。不过还没等她喘口气，门铃却再次响了起来。小美以为还是那老头，开门刚要骂，结果发现竟然是税务局的强哥，吓得赶紧关上了门。紧接着迅速来到房间里卸下了厚厚的腻子，然后以美美的样子和强哥腻腻歪歪了起来。随后就发生了大伙最不想看到的一幕。几天后，小美3人觉得一直把外婆放在冰箱里太危险，于是他们决定将外婆的尸体转移到一个安全的地方。随后几人就开着50面包车开始一路狂飙，结果3人开着开着，竟然忘记车厢里还有个外婆。破减速带竟然都不踩刹车，不料轮椅直接冲出了车门，载着外婆又自己开回家去。暗恋外婆的老王看到这一幕，赶紧追了上去。这边毫不知情的几人突然被警方拦住，本以为这次肯定完蛋了，可当警方打开车门检查时，却发现车厢里的外婆竟然消失了。殊不知此时的外婆正坐着轮椅四处游荡，只见她犹如一个赛车手横冲直撞，直到扎进一片树林才停了下来。紧随而来的老王赶紧上前查看，发现暗恋已久的女神死得不能再死后，被吓坏的他赶紧拿起手机拨打求救电话，结果刚拨通电话他就饮恨去了西北。可当弄丢外婆的翠花回到家时，却发现外婆正安静地躺在床上睡觉。就在这时，大壮突然一把捂住了他的嘴巴。原来大壮早就发现了他冷冻外婆的秘密，只因不想失去翠花这么漂亮的女朋友，所以他才偷偷把外婆带了回来。事后大壮本想劝翠花给外婆举办葬礼，可翠花却执意要继续把外婆冷冻起来，因为只有这样他们才能拥有花不完的钱。